4岁的时候，他去上幼稚园小班，他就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有一天我跟妈妈去接他的时候，他就那个老师说他两只手就没办法动了，后脑的硬脑膜出血。为了治疗他，全省的那个名医啊，不管是中西医，我们都尽量的去学习。因为我也在上班，还有自己开补习班，所以我必须要教书。利用晚上的时间，我们就能够复健。周南每天开车，林口复健完以后就回来。写那个小时候，公共连上厕所这件事情对我来说都是极端困难的事情。我觉得一定要父母帮忙，那就等于说要父母比较辛苦，大家都看在眼里，这样就觉得说蛮难过的这样。小的时候就有志愿要上建中，他是没有加分就直接考上，就居家庭。刚来的时候是妈妈陪着来，我就在台北住。我还是继续上班，就在这3年呢，你做复健不可能那个复健师整天都在帮他做，所以他做一样，他就会告诉他爸爸你就是这样做。很谢谢，就是爸爸这么多年来的照顾这样子，然后其实因为这一路当中真的是非常非常辛苦，然后就是非常谢谢你这样子陪着你，把你心里想做到的事情能够圆满的完成它，那我一定会高兴的陪着你一路的这样走，加油。